这两天啊，暖气有点热乎了，明天暖气正式来了，所以呢，这家里头这个屋里太干燥的话，就老人小孩啊就爱咳嗽，我把这个方法呢介绍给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姐，我们这暖气啊，这两天就来了，虽然说没那么热吧，但是呢，家里穿的薄一点也算可以了，这屋里头就不算那么凉了。这个来了暖气以后呢，这个屋里头就是特别的干燥。我呢听到楼下孩子们在咳嗽，我就想起一个事儿来告诉大家。在冬天里头，咱们家是点炉子也好，是也来暖气的也好，这个屋里是特别干燥。有的家庭呢买那个加湿器也是很好的，有加湿器很好。但是你要是没有加湿器的，也有个办法啊。这个盆里头装上半盆凉水，放在一个是不碍事的地方啊，搁在空旷地方，黑白的放着，它这屋里就保湿。我原先啊家里没有这个加湿器的时候，我就用这个办法，我屋里不这么干呢，它对着呼吸道就好。这个也是我平时爱用的。我原先呢，这2年我用加湿器了，前几年我没用加湿器的时候，我就有一个办法，你看我这个盆了嘛，我就盛了半盆水，搁在暖气跟前儿，原先是那种铁的暖气片呢，我上边搁上一个饭盒啊，就咱原先用的饭盒也行，用一个铁质的东西搁在我的这个暖气上边。它有蒸汽呀，就往外出。它不这个暖气一热呀，它有蒸汽往外出啊，咱这屋里就不那么干燥了。这样对咱的呼吸道呢就好。这样一来呢，咱冬天里头就很少咳嗽啊。这是我平时用的办法，我就想起来了。假如没有暖气的，咱家里有炉子的，也是搁在炉子旁边这么半盆水。有点水汽也好，对咱的这呼吸道啊特别好啊，咱们呢就不那么咳嗽了。它一潮呢，屋里头有点潮乎乎的，它这个呼吸道啊就没有那么干燥了。屋里不干燥呢，咱们就不咳嗽了啊。这是我想起这个办法告诉大家。今天就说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收看。